FX3 手机音效器接口位于机身的顶端和底端，有耳机接口、耳麦接口、话筒接口、伴奏接口、直播接口和充电接口。长按电源键开机，机身 LED 灯亮进入工作状态，电音变声，短按亮灯生效，持续按住可短暂开启或取消对应效果，如电音开启时持续按住，可暂时取消，松手后电音继续生效。闪避键短按亮灯生效，再次短按可调节闪避速度。LED 灯闪烁为慢速闪避，常亮为快速闪避，持续按住为开启手动闪避。6种辅助音效短按播放，再次短按停止播放。机身侧面配备混响、变声种类切换键以及话筒、耳机音量调节键。短按混响变音可切换混响变音种类，话筒及耳机音量可根据自身需求调节大小。将配套 3.5 转 Micro B 手机音频线一端连接 FX3 直播接口，另一端连接手机耳机口。再将耳机连接耳机接口，话筒连接话筒接口。连接完成后开机，即可进行单手机 K 歌直播。将配套 3.5 转 Micro B 手机音频线一端连接 FX3 直播接口，另一端连接手机耳机口。再将 3.5 3级音频线一端连接 FX3 的伴奏接口，另一端连接伴奏手机耳机口。耳机连接耳机接口，话筒连接话筒接口。连接完成后开机，即可使用一台手机播放伴奏，一台手机直播，实现双手机直播。如伴奏手机拥有蓝牙功能，也可通过蓝牙连接 FX3 来传输伴奏。打开手机蓝牙，搜索并配对 XOX FX3，配对成功后，手机播放的音乐即可同步到